各位好，欢迎各位又来到癌症新观点医学教育频道。今天来谈谈我们在最近新冠病毒肆虐情况下，曾经有人提到的一个群体免疫概念，或者是我们将来要打新冠病毒疫苗之后，会不会有群体免疫来把这个新冠病毒所对抗以后的一些想法。然后这些想法其实不只是群体免疫，我们也有一种叫做群体抗癌。其实群体抗癌对比你单独抗癌更是有效。我们来谈谈这个所谓的群体抗癌的概念。在新冠病毒肆虐的全球的情况之下，在去年，其实我们都知道说，新冠病毒在2020年新冠病毒开始肆虐。新冠病毒其实它会经由所谓的刺突蛋白，然后跑到我们身体，感染到我们的细胞，那感染到我们身体里面。但是它感染到在身体，在感染到身体里面呢，感染到细胞，这些细胞呢会去诱发身体的免疫细胞去产生一些抗体来去对抗新冠病毒。但是呢，在去年2020年新冠病毒刚开始的时候，英国的首相Boris Johnson 其实当时他采用一种佛系防疫法，他觉得说只要让60%的国民染病产生抗体，就可以产生群体免疫，就可以达到长期防疫的效果。后来证实这样的群体防疫的概念，其实在这一次的新冠病毒并没有奏效，反而让新英国的这个新冠病毒的疫情失控，甚至呢封城了数次。对抗新冠病毒群体免疫到底有没有效？不是我们今天要来跟各位讨论的重点，我们来讨论说群体抗癌到底效果好不好？我们知道说一个人单枪匹马对抗癌症恶魔，其实不止孤单，而且常常会觉得非常的无助。我们是不是可以联合其他相同癌症的癌友，大家一起群体齐心？然后甚至说做一些意见的交流、经验的交流，来互相的扶持，来对抗这个癌症的恶魔，这样效果会不会更好？为什么会这样想到讲这个案例呢？其实我有一天遇到一个那个乳癌的一个病友会的理事长，姓周，他其实非常的乐观，好。他过去是非常乐观，但是得到乳癌之后，他曾经有一段时间心情非常的低落。但是我最近看到他乐观开朗的样子，我其实不只是替他很高兴，我不禁有疑惑。他说，其实他一年前因为乳房这个癌症郁郁寡欢，为什么现在开始又可以重拾欢颜呢？在后面交谈，其实这位这个所谓的病友替我做了一些解惑，在这边我来跟各位分享这一个病友来告诉我的一些事情。他告诉我说，他自己能够在一年当中摆脱对癌症的彷徨无助跟焦虑的负面情绪，全靠他做了一件非常有意义、值得跟各位分享的事情，叫做他加入一个特殊的病友圈。这个特殊的病友圈就是他参加了这个接受治疗医院所举办的癌症病友会，在很多癌症的病友当中的医院当中都有这种组织。那里的人数，他告诉我说，那里的人数虽然不多，大概现在有70多位参与的人，都是正在癌症治疗期间或者是治疗已经结束后的癌友。他们每天呢就一起运动、瑜伽，分享抗癌的治疗经验、防癌饮食的资讯，而且还常常呢去出户外踏青走走，然后互相的激励。所以一场病生了如这一场的癌症的疾病，让这些癌友们好像顿时间变成了一个家人一样的感觉。所以这位周女士告诉我说，因为这种很特殊的群体关系，这些癌症的病友，这些癌友，这个参加癌症病友会的这些癌友们，就好像是一种家人式的一种的战友，给了他跟与家人真正家人不同的理解跟陪伴，才让他能够过得越来越好。我想今天跟各位分享这个周女士抗癌的案例，就是一个群体抗癌成功的力量的一个展现。医界其实也慢慢的认同这样一个现象，在一项在2014年到2015年对17个癌症病友组织里面进行有一万多名的乳癌病友进行生活品质状况的调查研究发现，经常参加这些癌症病友组织活动的患者，他的生活品质其实远远比于说自己待在家里的患者要来得高，无论其家人是否有
常常在陪伴。也就是说，如果你参加癌症病友的组织的活动的这些经常参加的人，你通常在癌症治疗期间的生活品质，或者癌症治疗之后生活品质会比较好。相反的，参加癌症病友团体活动越少，少的患者，比起常常参加这些病友活动的患者的死亡率会高出两倍。过去5年，随着医疗科技的进展，癌症患者的存活率跟生活品质都有所提升。但是群体抗癌能够给我们这些病癌友们心理的支持，并不是我们现代医学进步的医学这些医疗技术，或者新的一些标靶药物、免疫治疗药物的这些发展可以取代的。这种心理的这所谓的支持的力量，让病人之间有互相依持、有同病相怜、同病扶持这种概念的群体抗癌的观念，其实对癌症病人的健康，无论是身体、心理，甚至所谓的灵性方面，都有十足的加强。许多病友在医院接受治疗期间，需要应付一些打化疗、打针、吃药等等的方式折磨，所以心情上难免有一些不好，心理难免有一些障碍。但是在治疗住院治疗期间，其实医护人员会有一些查房、关心，甚至有各管事常常会有一些追踪关切的情况下，或者是在住院期间有隔壁临床的病友可以有一些慰问，或者一些经验的交流。所以在住院医疗的期间当中，其实这些癌友的负面情绪通常会比较少一点。但是当你住院结束之后要回家，回到家了以后就发生了一些问题，因为出院以后你在家里面，家人通常都是正常人，所以常常就会有一种不公平的心理的心态，就会有一些显现。为什么全家就我一个人罹癌？为什么我要接受这些痛苦的治疗？这些问题常常就会萦绕在这些在出院以后，常常会萦绕在癌友的脑海当中，也让他们的癌友的这些家属其实感到困扰，说我们并不是不了解你的痛苦，可是因为我们不是生病的人，所以我们通常也没有办法很了解你为什么会这么不舒服，为什么这种不舒服的感觉对你的心理的冲击，甚至的冲击到底有多大。如果这时候呢，又遇到说家人，其实你想跟家人探讨说这些所谓的一些负面的情绪的问题，或者是一些你刚刚讲的一些这些迷失，家人常会跟告诉你说啊，你不要想太多，甚至就避而不谈，或者是说家人刚好在忙，也没有时间跟你谈谈聊聊。如此在这种所谓心情低落，又没有办法抒发，又没有办法替你这个倒垃圾的情况下，你只会加深你这个负面的心理。所以有之所以会出现这些焦虑跟恐惧，这些负面情绪都是事出有因的。怎么说？其中原因就是说疾病的本身的因素，更多的因素是因为疾病与治疗期带来的心理身心的环境产生的重大变化，是过去很多癌友所没有经历过的。所以比如说癌友可能因为做了癌症治疗没有办法做了继续，就是可能没有体力，或者身体的状况不是那么好，或者是生活的那个，或者是这个因为医疗的一些计划打乱他的工作作息，所以他没有办法继续原来工作，必须要暂时停职，或者是说要离职，或者要辞职。或者是说就算去勉为去上班，也常常请同事 cover， 这样子呢，其实这个同事之间的这个所谓的良好关系可能不复存在。而且最重要的是说，因为医疗之后，癌症治疗之后，常常体力会比较不好，需要待在家里面做一些疗养，所以他的生活的大部分的时间可能就只能够留在家里。另外就是家庭跟成员跟他的一些周遭的亲朋好友大多有自己的工作跟自己的一些社交方法，不可能说达到所谓随时陪伴，或者说就算你的家人很有幸、很有缘、很有那个能力可以做所谓的长期的陪伴，可是也很难够同身感受到说你的一些治疗上的一些心情上的低落跟心情跟一些压力，所以没有办法帮你做很适时的分享。所以任何可能威胁生命的疾病都会使人们的体会到孤独，特别是思考到说自己会死亡，特别是癌症的病人常常都会觉得说癌症是一个重大疾病，很可能会让你有死亡的一天。这些种种原因都会让你的癌友，都会让我们这些癌友们常常感到孤独，所以常常会有一些天马行空的一些负面的情绪在奔腾。所以这些负面的情绪呢，一点其实对这我们癌症治疗一点都没有什么帮忙，对我们的生活的品质也不好。重点是说，对于癌症的复发跟癌症的转移来讲，这些负面情绪都不是一个有效预防复发、有效预防转移的一些很好的一个情境。参与癌症病友的团体组织，是不是可以真的协助病友解决刚才讲的这些困境呢？其实这个部分呢，有非常多的科学上的一些论述，
我们会在下一集的部分跟各位做一个分享。今天我们最后用这一句话来做一个结尾，就是群体抗衡的力量正是对抗孤独的负面情绪的最重要的良药。今天的节目就到此结束，也欢迎各位继续收看关于群体抗衡的下一个单元。谢谢各位。喜欢本频道的朋友，别忘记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更多癌症治疗新知，请扫描画面上的 QR Code。您的支持与鼓励是我们持续进步的动力。